消失了。你们到底怎么了？为什么我什么都没听到？不知道。猫咪会留下脚印。雨下大了，好好玩。我莫名很开始笑脸，我忍不住朝你那看，你太注目到你在看我。别担心，我明天找的那个钱。亲爱的魔鬼，他危险，他没瞳孔倒翻，为花夜空不用墨水努力买，买一把棒，买一把钻，爱是很不在意，受伤受伤，至今回忆依然。那就更不能开，你会死的。带着样品出去，关你命之后，你再活一百年。别说了，开关。从没想过有人能让我停下脚步，你的态度暧昧难捉摸，举棋不定，我太懦弱。到底还是开关了，至少你还活着，还能活多久？20分钟吧。如果这是条死路。这是座神庙，应该是那家寺的老巢，四周全是死路，我们得想办法绕过那家寺，回到帝国。